Alright guys， 欢迎回来 Rogue 频道。今天是一集开箱的合集啊，有很多样东西，有鞋，有服饰，然后有些生活其他的用品。其中好几样还是联名，我们一个一个讲。东西比较多，我们就快速开始。本期影片呢，所有的产品我都没有收任何费用啊，都是直接寄给我，但是我也没有按时的按照他们的发布时间来去跟大家分享，因为确实中间拖了挺长的时间，有很多别的事情。对，所以都是我一些使用过之后的一些感受和想法了。第一个先跟大家看一双鞋。这鞋盒是不是感觉很简朴啊？货号在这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双鞋呢来自萨克尼，那它的名字叫做 Jazz Court RFG。鞋盒就是这样子，全部都是很素的，没有任何的印花。但是它图案全都是这种压纹压出来的。不知道你们看清楚正面的这个鞋，反。整个 logo 呢，它是萨克尼本身自己那个鞋子，就是一只脚带翅膀的那个 logo。那它在此基础上改成了这一个有点像是树的感觉，下面是有树根，然后上面有树叶。那这个其实就是它的环保系列啊。那么这个鞋盒是做成了那种拉链开锁，因为我已经开过了，所以我就没有拍它本来的样子。打开之后呢，里面就很简单，然后这个盖子打开还有一个 Run for Good 这一个小小的 slogan。那整个鞋盒打开是这样的，非常的简朴啊，也是鞋子本身呢也没有任何鞋撑，拿出来就是空的了，然后也没有任何鞋子衬纸什么的，就中间靠这一个 S 型的纸片来做一个分割。我们看下鞋本身，鞋子本身呢长这个样子。不知道各位觉得好不好看，如果是一到十分的话，就这个外观你会给它多少分。首先说说这双鞋到底有什么特别的地方。随着鞋子而来呢，里面会有张这样的小卡片，反面是他们的这一次的算是主题吧。然后正面这边呢就是关于这双鞋的一些小信息。这是实体的一张卡，但其实我在他们网站上看到的呢，这张卡它是有一个电子版的另外一个版本，长这个样子的。这一个就比较简单了，它上面直接就是关于这双鞋所有材质的一些信息，大家可以看到它一共有七个材质，我们一个一个来讲。这款鞋呢，虽然说打着环保的名义去做鞋款的这一个单品呢，屡见不鲜呢，其实非常常见。但是这一个是我目前，看到这么多主打环保主题的鞋款呢，这个是做的最认真、最环保的，可以讲。从它的理念到它的产品实物呢，都能感受到他们这一次的这个主题非常的明确啊。首先，其实从颜色、外观大家就能看得出来，它其实很简朴、天然的材质，全部都是。首先，纯白色的这些部位呢，它是纯棉的帆布，也就是他们的第一个材质就是棉花。所有的鞋身需要支撑的这个位置都是用了纯棉的帆布，然后磅数也比较重，比较厚了。那需要到透气的部位呢，他们用的是天然的麻，就是这些部位了，很明显可以看得到。虽然它没有任何在鞋身上有打孔透气的这些孔，但是呢，大家都知道麻是非常天然、非常透气的材质啊。这样看呢，其实看得出来它很透光、很透气。那么第三个材质呢，是羊毛，体现在它的鞋垫。这鞋呢，跟一般我们收到的其他的那些所有的鞋款不太一样的位置，就是除了触觉上的这种感受，还有一个就是嗅觉。这样闻一下，它没有那些其他鞋款那种胶水的这些味道，没有那个化学的成分，它很天然。就是它的羊毛呢，也不像我这样羊毛西装处理过，它根本就没有处理，它有一股动物的味道。讲的直白一点，像动物饲养场那些牛粪、马粪的味道这种感觉，但没有那么臭了，它是比较骚之类的。反正就是你一闻你就知道这东西太天然了。但是这就是它的鞋垫了，是那种羊毛呢的材质。说实话，我还是第一次穿这种材质的鞋垫，我不确定它到底会不会闷脚或怎么样的。但是羊毛这种天然好像应该也还好，可能会有点热，但是我觉得它应该不会产生太强的异味啊，毕竟是天然的材质嘛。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纯天然的橡胶了，就是这个钢兽，很明显这就是真正的钢兽。看到这个颜色有点微微透光，这种有点果冻、有点胶的感觉，就是非常非常的天然。你看它软到可以这样子完全反折过来，我没有用很大力，哎，一放它就弹回来了，就真的很天然，很软。这双鞋整个上脚的感受也特别的软。那还有一个呢，是树皮或者说木纤维，是鞋带。这鞋带大家看其实好像没有什么特别，但你仔细看它的鞋带头呢，都没有用任何包胶、塑胶，它就打了个结来做一个封口。
非常非常的环保，真的就任何撞鞋它宣称是零塑胶。那还有剩下的两种材质呢，就不是作为一个面料的组成，而是作为一个染色的组成。其中一个呢，就是这一个标签上的不是什么化学的一些油墨或者染料，它是甜菜汁，很厉害，这个我想都没想到它会这样用。另外一个部分呢，就是鞋底的内衬，大家看到这个有点蓝色的位置，这一圈还有鞋舌内部，颜色的染料的来源是栀子花，这个我也是万万没有想到，我没有想到栀子花能染这种颜色出来，它非常天然，很好看。我不太清楚到底能不能在画面上展现出来我肉眼看到的效果，然后它真的是蓝的很漂亮，很舒服。对，那么这就是这双鞋的几个组成的部分了。 At Saucony, we're redefining the way we make footwear and apparel. Our goal is simple, a lighter footprint for the good of the planet. We're minimizing waste.Limiting our use of virgin plastic, blending classic techniques with modern manufacturing, and honoring the beauty and utility of natural renewable resources. Using only cotton, jute, wool, rubber, wood, gardenia, and beet, we've taken a big step toward a lighter future in footwear. Introducing the Saucony Jazz Court RFG, made with just 7 eco-friendly materials,It's 0% plastic, 100% original. 上脚的感受呢，比起在画面上看，它脚感我觉得是更让我惊喜的。就这样子看呢，你会觉得它可能软软糯糯，或者是太过于天然，并不贴脚，脚感也一般。但实际上穿上脚呢，得益于它这个天然gum sole的底非常的柔软。上脚的感受很舒服，然后并且它的鞋身补墙的位置呢，区别于一般的鞋款，尤其是后跟的位置，它的固定补墙并不在后跟这一个大的三角位，而在鞋帮的上面，可以听到吗？这一圈是特别硬、特别结实的，然后整双鞋的包裹感，在我一拿到开箱然后上脚穿的时候，我也是有惊讶到，包裹感非常好。这双鞋我是比平时大了半码，然后它。我穿上脚还要松松鞋带才可以，穿上脚呢其实挺舒服挺合适的，不过我觉得其实拿回正常码数撞鞋应该也没有太大的问题，给我第一印象的感觉会像小时候跟爸爸妈妈去那个保龄球馆，去到场馆里面很光滑的木地板，他们需要换上专业的保龄球鞋，就有点这种感觉，可能年轻的朋友不太知道我在讲什么。而总之这是我撞鞋给我第一感受，但穿上脚之后它的无论是舒适度也好还是自己的观感，我觉得都是非常非常舒服，非常的 chill， 就是有这种感觉。天然的来呢，它并不会因为使用天然的材质而丧失掉作为一个鞋款最基础的一个性能或者说功能性。反过来想，它有点像我们刚拥有制鞋科技的这个工业的时候做出来的那些最简朴的那种鞋款，就没有什么太多花里胡哨的化学的工业的添加，一切都是很天然的材质，扎实的这个制鞋工艺。这也侧面反映了 Saucony 这个品牌呢，确实它的历史沉淀了一百多年下来得到的技艺呢是非常精湛、非常优良的。OK， 那么这大概就是我对这双鞋的第一个初步印象的感受。我也才拿到手没几天，还没有太多的机会去穿。那不过未来呢，我也会尽量多点去穿它的，因为我真的很喜欢。但非常非常可惜的就是这双鞋，Saucony 国内呢并没有把这双鞋的货给订回来，所以大家在国内买不到这个款。因为它没有发售，没有上架。RFG 的版本，就这个环保版本，大家可能不太好入手。但是其实也有看到 Jazz Court 这个鞋款本身那一个 OG 的版本呢，就是有点像板鞋那个复古的鞋款，也非常非常好看。我也是被那个照片给种草到了，大家可以去再找一找那款鞋。我相信呢，海淘还是比较容易找到的。那并且我觉得这款鞋的基底，那个鞋本来的样子呢，就非常适合日常穿，它很低调，很扎实，它不会花里胡哨，但是同时它又有一定的质感。就非常非常的懂生活的感觉，就是给我的最大的感受。OK， 那么这是这双 Jazz Court RFG。OK， 那么第二双鞋呢，是来自 Salomon， 近段时间才上架的一款鞋，叫做 XT Rush。喜欢的朋友可以看一下这个货号，鞋盒大概就这样子。就今年 Salomon 的鞋都是这个鞋盒，没有太特别的地方。鞋款本身呢长这样。它应该是隶属于 XT 系列吧，所以其实大家可以看到它跟 XT6 呢是有很多共同的地方，最明显的地方就在于它们的鞋底，两双鞋的底呢是完全一样的，一模一样的，科技啊各种配置都是一样的，
区别就在于鞋身是做了一个轻量化或者说是简化的处理。那关于鞋底，各位如果不了解的话，可以翻我过往的影片，我都有详细的列举过 Salomon XT6 这双鞋所有的科技的一些重点了。还不了解的朋友呢，建议你们先去看过之后再回来了解一下，因为我就不会在相同的地方再去重复的讲述了。 XT Rush 呢，针对 XT6 做出了几个非常明显的简化的地方，一个就是鞋身，整个鞋身都换成了这种非织材质的这种鞋身啊，非常的透气，非常的薄，包括鞋口也是，就不再是有内靴的设计，而是换成这种袜套式的，所以整体鞋身的厚度呢薄了不少。这也导致了最大的一个变化，就是码数的关系。在之前各位大概也清楚了， XT6 这款鞋偏码数偏的比较严重，对于亚洲人的脚来讲，我在给各位的建议呢，都在你光脚的基础上量你自己的脚掌的厘米长度呢，增加一厘米，选这个鞋的码数就对了。但是来到 XT Rush 呢，大家就不用买那么大了，因为它更换了这一个非织面料的鞋身呢，鞋身材质的厚度薄了不少，所以它可以选大 0.5就够了，不用买大那么多。如果你买大那么多呢，鞋脚趾头的位置会稍微显得有点松，但并不会影响它的包裹性，因为它还是采用了这一个抽绳的收紧方式，并且它的这一个抽绳的两侧呢都是用了这个压胶，直接压在网面和这个非织面料中间，其他包裹性呢还是很好的，并且这双鞋可以让你更好的感受到它鞋底的这一个起伏的坡度，可能也是因为鞋身薄了吧，因为之前呢它是有个 Endofit 内靴设计在内侧鞋身的两侧里面的，现在变薄了之后呢，感受就明显很多。再一个过来变化的就是后跟的位置多了一个这一个塑胶的固定条，我觉得这一个其实是装饰的功能大于实用性，不过它在后跟的这一个稳定性上呢也有一定的保证，并且虽然说它改了袜套式设计，鞋口或多或少的形状会有跟之前有些改变，但是它这个弹性包括里面呢也增加了一圈非常厚的这一个甜棉来固定住你的脚后跟的位置，其实它的性能呢还是不会有太多衰减的，跟 XT6 相比啊。当然我并不建议你穿这双鞋把它放在 XT6 的那种使用场景，因为 XT6 它真的可以去户外越野跑，这双鞋呢我建议大家更多的还是日常压马路就好了。因为它透气性也确实比较适合夏季在城市里日常通勤，这点穿下来感受呢确实也挺舒服的，没有任何不适的感觉，并且鞋身因为薄了之后呢，脚在里面的灵活性提高了，其实还挺舒服。然后我记得首发呢这款鞋是有四个颜色的，我到时候会贴在屏幕上。还有一个稍微有一点我觉得不是很便利的地方，就是因为它改成袜套式设计，它没有鞋舌了嘛，所以它的袜套虽然也做了它招牌的这个小口袋用来收紧它这一个束带的鞋带，但是它这个开口稍微有点偏小，并且它的鞋带前端呢增加了这种橡胶的这个收口，好看是好看，但是它体积有点大，不太方便塞进这个小口，这是一点点不方便的地方，除此之外其他就都还好，穿上没有什么任何不适的感觉。具体上脚效果呢大家可以在画面上看到了，不知道你会给这双鞋打多少分的。 OK， 那么这是这一双 Salomon 的 XT Rush。 OK， 那么接下来就是几个联名的企划了。首先呢大家可以看到我身上穿的这一个，这来自 Loose 和天哥 Tengu-san 以及他们的共同联名的对象就是波多野结衣。那他们这一次的联名企划呢，相信各位已经在 Os 哥以及 Tengu-san 天哥他们两个人的频道呢都或多或少的有了解过了，我就不再赘述关于这次联名的一些细节或其他的信息了，没看过的朋友呢可以直接去他们的主页看就好了。那我在这里呢就给大家提供一个上身演绎的感觉就好。那说说我对这次联名的感觉，其实我跟欧子哥认识很久了，我大概是16还是17年就认识他了，那时候他还没开始做 Loose 这个品牌，他还在日本做买手。那么我呢也是看着他慢慢的开始做自己的 Loose 一件两件，然后到一季两季，慢慢的一年两年这样子做过来，我觉得他还是知道自己想要的是什么，很清楚自己该怎么样去表达他喜欢的文化。那么并且最终回到产品本身呢，确实采用的工艺啊各方面呢那味道都非常正的。这一次的这个联名，我收到这几件 T 恤以及衬衣和外套，我个人觉得演绎的效果是非常足够的，就大家可以看到上身的画面呢，其实它是非常有欧子哥想要表达的那个味道，就是他喜欢 Vintage T 嘛，之前也有买过一些 Vintage T， 就真的是十几二十年那种 T 恤，非常非常的旧，但是就不太好穿了，已经因为被穿得很薄了，那些棉什么的。这些我拿到的这几件 T 恤呢，欧斯哥也是做了一个全身满印的这个工艺。新衣服刚拿到的时候可能会稍微有点偏硬挺的，因为它没有洗过，觉得这种衣服大家如果想要穿得好看的，你最好是过过水洗一洗它，让它稍微软一软，那其实穿身效果会更加好看，更加有那个 vintage 的味道。并且大家看到我穿的，其实我是没有说单穿 T 恤，我特意搭了一件西装，这件西装是来自康康的新式装备，它是有点不那么正经的一件羊毛西装，我觉得搭配这种衣服呢就有更加有那种有点痞的感觉，会稍微藏一藏，没有那么的锋芒外露，这也是我比较喜欢的状态。那随着每件衣服的包装呢，其实里面都会有一个这样的图册，图册就是这一次整一个联名 project 的一些印花，
本身的照片都放在这里面，大概翻一下，因为至于这些照片呢，天哥我估计他应该也发过在他自己的社交媒体上面。总之我觉得这一次联名呢还是非常有意思，非常有玩味的。T 恤的工艺都是一样的，区别就只在图案了。但其实如果大家想看高清产品图呢，去到 Loose 的官方店铺就可以看到了。然后就是我自己身上这件呢，很有光泽质感的这一件衬衣，这件衬衣也是当时我在 IG 发了照片出来，很多人问到底是什么衣服，在哪里有的买。反想这么好，我也是很吃惊啊，因为这件衣服说真的。讲真，我觉得还不是特别好驾驭。那我个人觉得呢，全系列最炸的还是这一件双面船的外套，它是有一点点像拳击手上场之前穿的那种 hoodie 的感觉，帽身本身做的比较宽大，然后它垂坠的质感做的非常好，尤其是双面的效果，里面是满印的图案，然后反面呢就是黑色这一边有一个英文字的印花，就没有说那么多图案，然后在左胸口有一个同样小一点的图案。我个人呢是倾向于把这件衣服是满印穿在里面，黑色在外面这样穿，感觉会更加的怎么说，闷骚一点点啊。然后尤其这个帽子的形状我真的非常喜欢，它真的有点街头 street， 它是有点像我最早在初中听 hip hop 的时候对于 hip hop 的印象就是这样子的。这也是为什么我当初 post 出来的时候我说很感谢欧斯哥圆了我这个 hip hop 少年的梦。我不是说关于图案本身的主角的梦想，我只是说真的这一系列的服装上身的这种味道，这种质感，就是我最初对于 hip hop 的印象。我不能说现在流行的 trap 不好，但我确实是比较倾向于 old school 的一个人，所以这也是我为什么喜欢这一系列的原因。OK， 那么这大概就是 Loose 和 Tengu-san 以及波多野结衣的这一次联名的这个系列了。那么再过来一个联名的 project 呢，也很厉害啊，也是我非常喜欢，就是来自 Steppy Plus 以及 Wisdom 的这一个马甲，这是他们的盒子啊。当然东西我已经拿出来了，马甲本身是这个样子。在这里要跟各位说一下，我个人的称呼习惯呢是单穿的或者穿在里面那种，我就叫背心，无袖的那些。像这种穿在衣服外面或者说是钓鱼户外这些，我通通称它为马甲。不知道各位的地区是怎么样习惯叫，反正我是这样叫。那么相信大家对 Wisdom 这个品牌呢已经不陌生了，它是应该说是非常非常有资质的一个老牌的 Urban Outdoor 的风格的品牌了。那么在这一件联名款呢，也很能感受得到 Wisdom 他们这么多年来对于 Urban Outdoor 这一个风格的理解以及设计上的拿捏是非常精准和到位的。首先大家可以看到这些马甲通体呢都采用黑色，但是它是有不同层次的黑，尤其是上面是这种抗撕裂的格纹尼龙，它是光泽度非常好的这种材质，前后都是上半身。那下半身后面这一块呢采用这种消光的面料，它是防水薄的面料，但是也是黑色。当然材质不同以及对光线的折射感受不同呢，导致了它视觉上看是扣具啊这些织带啊各种不同的材质配在一起呢，我觉得这个黑呢黑得非常有层次感啊。并且在衣服的版型以及各种口袋的分布，我觉得它也是拿捏得非常到位，它并不会给你加非常多那种打引号的机能无用的口袋飘带扣具各种各样觉得酷炫的只是为了外观而加的一些东西全都加上去，并没有。它的所有的设计点呢都非常非常实在，非常实用。上面的这两个抗撕裂尼龙的位置下来的边缘直接就是胸口口袋的一个扣子，这种设计非常好，并且它非常防水，它是一体下来的。下面的位置呢，左边是魔术贴，右边是扣具，那一个是敞口，一个是带盖的，这针对你不同形式不同类型的物品有不同的存放方式，这也是非常聪明的一点。那背后有一个大的口袋在后腰的位置，那后腰两侧呢是有织带可以收紧整件马甲的这个宽松程度的，来针对不同身形呢其实有非常友好的一个调节的方式。然后在侧面呢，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是有两个空织带，其实这里本身原配了一个这样的水壶包，我已经取下来了。我个人呢并不习惯把这个水壶包装在衣服上携带，我更喜欢拿它当做一个单独的小包来背负。后面的扣子打开之后呢，它两侧呢有一个扣环，自带了一条织带，是可调节长度的，它就方便你可以把它单独取下来作为一个小小的水壶包或者是斜挎包来使用，非常的可爱了。你简单上个身，大家看看效果大概就这个样子了。我倾向于这件衣服外穿会比较好看一点点，包括里面也是，内侧各有两个，两边都有这个拉链的内口袋，贵重的一些小物品会比较方便一点点，然后口袋的容积也非常大。总之整件衣服呢在设计的时候是考虑到非常多的使用场景和条件，并且呢在设计点包括功能性上以及它的外观材质也好颜色也好都拿捏得非常精准。如果大家看 Wisdom 这个品牌早期的一些作品呢，其实军事元素的还是比较多比较浓的，但到这件衣服上呢，他们已经把去军事化这件事情做得非常的成熟了。设计的灵感呢虽然说是来源于军装来源于军事化的一些元素，
但是这件衣服本身并不会给到你一个非常战术的感觉，它就真的很日常很实用，这也是我非常喜欢它的一点。当然这件衣服的售价呢，我知道的时候也是有一点小吃惊的，我没有想到它的售价会是这样的一个定位。不过确实如果大家了解 Wisdom 之前的一些产品，一些往季的作品呢，大概也不难理解它的这一个定位了。并且呢这一次还是跟 Stevie Plus 的一个联名合作，那 Stevie Plus 呢大家或多或少的可能会听到过。如果你不了解 Stevie Plus 这一个，他们是做一个生活方式的算是周边产品的品牌吧，但 Stevie 本身呢是潮流媒体，大家应该都有从他们那里或多或少的获取过一些潮流方面的资讯啊。那么这一次联名呢算是这种比较出圈跨界的联名，但同时呢大家又是玩同一挂的一个内容，那我是非常喜欢他们这一次呈现出来的这一个成熟的作品，那也很期待他们未来呢会有更多新的尝试吧。当然我希望他们会更加亲民一点点，让更多的人都有机会接触得到。这一件的数量呢确实也好像不是特别多，并且其实上个月就已经发售了，不知道各位还没有机会入到手啊。但是我是觉得如果你真的没有机会入到这一件同款呢，你可以看一下 Wisdom 或者是 Stevie Plus 他们之前一些其他的单品呢，我觉得其实都可以去多多的了解一下。那么关于马甲本身呢，我大概就介绍到这里。其实我本来还想说带它去不同场景给大家拍一拍，但其实最近天气真的太热了，我穿一件短袖都真是大汗淋漓，实在没有办法穿更多衣服了。我们现在我穿这个样子，其实已经有开了冷气在室内啊，场景有限，大家感受一下上身效果就好了。那么这就是这一件 Wisdom 和 Stevie Plus 的这个联名马甲了。接下来的一联名呢，就不是什么服饰或者是鞋履了，而是电竞椅。对我也很惊讶，我会有这样的联名寄给我，东西太大了，我就没有办法搬来这个场景给大家看，大家在画面上看就好。它是来自 Secret Lab 跟 Ape 联名的这一个电竞椅啊。那我收到型号呢叫做 Titan。 对 Secret Lab 这品牌可能玩游戏多的朋友们不会太陌生了，电竞比赛呢都会有他们的赞助。那么他们当家呢是有两款凳子的型号，一个叫做 Omega， 另外一个就是 Titan。 那我收到呢就是 Titan。 那其实这两个型号最大的区别就是针对于使用人群的这个身材或者体重来区分的，而并且 Titan 这个型号有一个特点，就是它支持盘腿坐的人使用。当然盘腿坐这个习惯并没有什么特别好的习惯，我不是说在这里推荐大家盘腿坐这个凳子，只是说它的设计呢是有兼顾到这样的一个型。那么也大家可能看到我上个月的这个好物分享呢，我有分享过一款人体工学椅啊。但是我在使用过 Secret Lab 这个电竞椅之后呢，我发现其实他们两个不能算是竞争非常大的这一个品类啊，其实使用场景不太一样，并且受众人群也不太一样啊。功能性或者说体验我们想等会再讲，先讲讲它这一个联名的这个系列。那么这次呢 Secret Lab 跟 AA 一共出了三个颜色啊，有红色迷彩、蓝色迷彩，以及我收到这一个最经典的绿色。而且我比较惊讶的是，它的所有的图案竟然都是刺绣上去的，就是所有的迷彩全部都是全刺绣，哇，非常非常的费工。然后包括前后的这个 logo 呢，也都是刺绣的。当然，他们整体的这个材质呢，除了刺绣的部分是针线之外，其他都是一些橡胶或者是 PU 皮革。那 PU 皮呢，好处就是比较耐用，缺点就是比较闷热吧，这也是我比较不太习惯的点。但是回到这个凳子本身啊，就 Titan 这个型号，我收到来讲呢，我使用了一段时间，我觉得还是非常好用、非常好做的，并且它真的是给你用来娱乐用的，不像人体工学椅，它给你工作用的，它们区别还挺大。最大最大的区别就是电竞椅它是支持这个座位几乎平躺式的放倒，它的座位的靠背角度是可以调的，不像人体工学椅它是固定的，你坐上去往后倒，它是整个凳子的这样形状整体往后倒，而不是靠背角度可以张开，这是最大的一个区别了。这个区别也导致了说我可以玩累了就直接往后一躺，想躺多平就躺多平，然后并且脚也可以放起来，是真的是非常的黑，玩起来可调节的部分还挺多的，并且它所有的调节部分呢都支持锁止，这个是我非常喜欢的一点。尤其是扶手位置，它有大概三个位置不同的调节，高低啦、内外啊，以及它的旋转角度，每一档的调节呢都有它的锁子，你必须要摁开那个锁才可以调节它的角度，这一点就非常的好。工作用的那些人体工学椅它没有这个锁子，如果我起来一下再坐回去，我要把凳子拉回原位呢，我平时不经意间最容易摸到的位置其实就扶手，但我一拉那个人体工学椅的扶手就把它拉错位，可能是突然间变高了或者是突然间歪掉，我坐下来还要重新再调，这其实挺烦的这件事情。但是电竞椅就不会了，它完全锁住了，然后并且它放倒的这一个过程也非常的过瘾，好几次都以为我自己差点要反过去了，就它倒得非常夸张，它的躺的角度凳子也不会翻，还挺结实挺牢靠的，然后轮子也很顺滑，包括调高低的这个气柱的气压的速度也挺快的，那整体使用下来的感受也非常好，就真的不自觉的我可能会翘一只脚放在凳子上，或者是两只脚都盘上来，就真的是等我察觉了我已经完了，就哦已经是不良坐姿了，然后赶紧矫正自己。然后并且我最喜欢它一点就是它那个靠背后腰的位置是可以调得非常凸的，就是很像车的驾驶位的那个座椅，汽车座椅的感觉，
包括包裹性肩膀的这个弧线，然后腰托的这种支撑的曲线，然后还有头枕各方面的形状都很像一车座椅，反正整体感觉呢，给我坐起来的感觉还是很舒服的。日常使用它，并不会觉得坐久了会疲惫会很累啊。怕一个姿势累了，在凳子上我不用离开，我就换个姿势，我也可以很放松的继续什么样的场景，我都可以在它上面待很久。这可以说是优点，可以说缺点嘛。当然还是希望大家不要太久坐，对身体真的没有太大的益处。还有一个比较好玩的地方，就是它随着这个凳子呢，还送了一个小小的头枕。那个头枕材质挺好的，它是那种绒面的布，然后它绒面非常细腻，并且在头靠的那一面呢，它一种凉感的物料在那个面料底下，头靠上去呢是有点凉凉的感觉。然后它整体那个记忆棉的弹性也非常的好，质感非常舒服。哪怕说你没有种草这凳子本身呢，那个头枕如果单独有卖的话，我觉得可以买个一两个。那么这大概就是 Secret Lab 的这一个跟 Ape 联名的电竞椅了。那么来到最后一样东西呢，它不是一个联名产品，它跟我刚刚介绍的电竞椅有关联。就位大家可以看到，我刚刚使用的场景呢，并不是一个传统的电视或者电脑，而是一个投影仪。那这投影仪呢，是来自明基的 TK850。当然机器并不是我拥有的，只是我短暂的体验一下，过后还要还给他们。这个价位投影仪我是第一次感受，它大概长这个样子，其实它就很平常，没有太多特别的地方。但是呢，它还是让我小小的吃惊了一把。其实在接触之前呢，我会想差不多小两万了，这个价格我直接买个电视不好吗？我为什么要买投影仪呢？就我当时在接触之前我会有这样的想法，但是在我使用体验过之后，我想哦，好像投影仪也真的不错，不一定要花一样的钱去买一台电视啊。具体是为什么改变了我呢？我主要是这几个方面。那么首先来到这个价位呢，其实大家应该都有一个真 4K 的标准，这投影仪它确实是有真 4K 的 HDR， 它也是10比特色深，哇，就整个出来的质感真的非常好。我不确定能不能用相机还原出我肉眼看到的效果，我觉得有点难了。这个东西还是真的要去肉眼看到，你才有感受到那份震撼。那并且它有一个非常大的卖点，就是说它的整个投影出来的那个镜头全部都是玻璃镜头，你都是用什么树脂啊，它真的全玻璃，并且还有一片超低色散的镀膜的镜片，四舍五入，它有点像我们相机单反的这种镜头的感觉，并且投影出来的效果非常好，可以把它放到很大，同时我去看它的边缘跟中心画质呢，其实相差并不是很远，这也是挺出乎我意料的。那他们具体到底有什么参数呢？其实我会贴在屏幕上，我也不想过多赘述了。我自己体验下来的感觉就是它的动态补偿也好啊，它的 HDR 也好啊，它的10比特色深，包括它整个色域的标准也好，比我任何现在使用的一台设备都要好，让我觉得有点上瘾的。并且用它不管是工作去修片剪片也好，然后去观影也好，甚至说用它去体验打击玩游戏也好，各个方面呢都给我的感觉让我欲罢不能，我根本就不想停下来使用它。讲回这台机器本身啊，它其实不像现在的互联网品牌出的那些投影仪有一个多媒体的功能在里面，它其实就是一个单纯的投影仪，或者说我们可以把它理解为一个单纯的显示屏，它没有任何多媒体的功能，没有任何的像电视盒子啊这些下载软件安装的这个功能都没有，它就是一个屏幕的延伸。我是觉得这是一件好事，也是我非常喜欢的，就是这种在领域里面越走尖端越高端然后越专业的这些品类的单品呢，它的实际的使用的范围其实是相对比较窄，不会说我一样东西能做很多样的事情，而反而说我会把一件事情做到极致，做到最好，
那它就是这样的一个产品了，真的是在画质上下了非常大的功夫，大家完全不需要去把它当做一个多媒体来去使用。如果你想看什么东西，你直接连它的接口就好了，它有两个 HDMI 还有两个 USB 的接口，那并且还有两个音频的输出口，总之呢它可以做到非常的家用，它也可以非常的商用。那么具体的使用的画面呢，其实大家可以看一下我在现在画面上演示的一些效果，而且观影也好啊，包括是朋友之间在一起玩游戏也好，有一个投影来讲会比电视会更加的方便，因为它可以拎着到处走嘛。搭配他们自家这个光学屏的幕布呢，投影的效果其实非常细腻啊，非常的清晰的。真的有动了心说以后如果家里要使用这种观影设备的话，其实真的不一定需要买电视了。同样的价格，假如说我是一个比较追求影音画质的这样的一个人的话，那可能过个三五年电视又更新换代了一些科技一些技术，那我需要换一台电视的话其实非常非常的麻烦。大部分的商品房大家住的这些小区呢，通常80寸以上的电视你就不能再搬进电梯里面去运输了，你必须要把人家阳台给拆掉，然后用吊起把电视吊上去，其实非常麻烦的一件事情，尤其是你装修好之后要换的话就真的太麻烦。但是换个投影是轻轻松松，扭几个螺丝就好了，并且幕布的尺寸如果你设定好了你家客厅多大的话其实是不用改，所以这个是非常方便的一件事，这也是真正的有动摇我不需要买电视可以转来买投影的这一个最大的原因。那么至于说玩游戏或者说看电影的效果呢，我就尽力在画面上给大家表现出来吧，色彩啊，包括它的流畅程度啊，包括它的细腻程度啊，觉得都是非常不错的。当然我自己在这台设备之前呢、我真的没有真 4K 的显示设备，所以我也没有什么真 4K 的片源在我自己的手里啊。我是在网上找了一些公开的 4K 的片源，大家大概看个效果就好了。那包括玩游戏呢，其实我接我的 PS4 它自己会识别到这台设备是有 HDR 的显示，它会自己跳出来一个 HDR 的亮暗度的一个调节，但是回到我的电视上是没有这个调节，这让我有一个落差。用了这个玩游戏之后呢，很难就回到电视上再去玩，就感觉怎么看怎么别扭，看我游戏演示的画面看看就好了，我不是什么高级玩家。光影细节的表现啊，色彩啊，动态啊，这些感觉我是觉得各个方面我还挺满意的，这台机器使用下来的感受呢非常好的，包括它的亮度也亮得很夸张。我试过大晚上的在一个漆黑的小房间里面投呢，其实我开50的亮度就已经非常非常好看了。我又尝试了一下大中午的大白天，我把窗帘拉开很亮很亮的情况下，我把亮度开到100，哇，其实也真的可以对抗那个阳光射进墙上的效果，就是真的很厉害。当然投影仪也都有个通病，就是你需要提前布线啊，因为它的位置跟它投射的这个距离一旦固定好呢，你所有的设备要迁就着它所在的位置来去移动。这个是我之前的使用场景没有去做调整的一个方面，所以我用起来会有点别扭，所以只是短暂体用了一下，没有说长久的去把这个线路给牵过来。那么这台机器呢，最大的亮度有3000流明，就真的很夸张，它亮度对比度色彩都很好，然后并且它自己呢其实也有一组扬声器在它背后，大家可以听一下，我没有任何的一些声音的滤镜去美化它的声效，原汁原味我把麦克风放在它上面录出来的声音大概就这个效果。 You'll be okay.Good girl. You're doing well. Here, come on. There. There you go. Doing okay, girl. Yeah. Ain't you special? Hey, you.那么我再拿去播播电影也好啊，或者玩游戏也好，它的声音的大小和音质呢，其实都非常够用了。当然，如果你有家庭影院去连的话，是更好了，锦上添花的效果吧。它自己本身呢，其实也是非常够用的一个存在。那么整体而言，这台机器给到我的感受呢，我是觉得真的有动摇到让我不一定要买电视的这个心。那包括它遥控器也好啊，机身本身的一个设计也好呢，其实都是非常的务实，非常的低调，没有任何花里胡哨的成分所在。它有一个特点呢，就是短焦投影。就是说你可以不用把它拉得离投影的幕布或者说墙面很远，就能投出一个非常大尺寸的画面，这种观影的体验呢真的不亚于有一个私人电影院的感觉，就非常的棒。那么这大概也就是这一期影片的一些所有的产品的分享了，那也非常感谢你看到这里啊。如果对你有任何帮助的话就再好不过了，希望你能给我一键三连，那如果你还没有关注我就点一下订阅了，我是 Rock， 我们下次再见吧。